谁跟我说南方开1个月空调只要800多电费？第三，我上个月电费1500多，合下来这比我在北方烧暖气贵的多了呀。前面还开的客厅空调，后来我连客厅空调都不开了，这么贵呀！我打算开源节流，电费上省不下来，属于我自己分钱都不会花的。这么多桶，出发出发！哦，对了，看一下我这个垃圾。杭州垃圾是分时间段扔的，这个不是我不扔，这个时间还没到。走走走，进山啦！这是一个别墅区啊。我的桶啊，干两个东西啊？这排这么多桶，你们一次要接多少桶呀10多桶。10多桶。你看人家这个桶拿来还差不多。我们几桶？1、2、3、4、22 22桶，多长时间来接一次？1个多月。 1个多月。 1个半月吧。啊，看这每天都有很多人排队接水，今天算是少的了。我之前每次过来只接1桶，他们都笑话我说还不够邮费的。所以今天我带了4个桶。哦，买1桶30块钱。那这次我4个桶120，赚了3，赚了，我这次赚了。一股一股的，尝一下。哎，凉得很，好冰镇呀！直接给我冲大牙上了。再喝一口，好喝，直接可以喝的。打了4桶半水，省了100多块钱，饿的不行了。买了个98块钱大盘鸡，小盘鸡是88。我本来点小盘鸡，我一看大盘鸡98，我就点了个大盘鸡，里面有小白菜、胡萝卜，味道有点一般，所以我就着蒜吃。上了我的算盘，决心把干饭吃混3、2、1，抢！终于等到了3点，干饭时间，第一个冲向饭店。简单不干不是人，干好了才是精神。老板还没解放，再来一盘。上了我的算盘。我记得我之前有个视频吃拌面就有大蒜，有个男的在底下说，我完全接受不了一个吃蒜的女人。我不需要你接受，最讨厌吃蒜的女的了。我又不跟你亲嘴。还有今天我就吃了他6瓣蒜，没有多吃，是在老板能承担的范围内。觉得以后这样没必要的打水活动完全可以减少。3个人打了4桶水，车去车回几10公里，饿的吃了个大盘鸡，还划不来。你看你吃个饭，嘣一声有点饿，代价又增加了。